是个很有气质的女孩子，越看越觉得漂亮，而且她的每一部剧都觉得装扮造型都特别的漂亮，这大概就是美人怎么搭都特别的漂亮吧。被她的半吊造型所惊艳，又因为她的黄蓉让人觉得很有灵气，现在很多人又喜欢上了她扮演的婉妹。她每一个角色都让人觉得她真是个特别漂亮的美人，相信看了的小伙伴一定会喜欢她的这一个角色。而李一桐本身就是一个大美人，大家看过她的古装剧之后千万不要忘记她的现代装扮，但是她的有一些衣服也恐怕是只有她自己可以接受，旁人恐怕欣赏不了。李一桐上身是一件藏青色毛衣，款式非常简单，只有几个白色字母做装饰，显得简约又清新。李一桐的毛衣是经典款，没有很好的凸显腰线，所以她搭配的一条超短裙刚好露出纤细笔直的美腿，也很显高。这一条裙子估计只有李一桐自己可以驾驭，她的裙子一边长一边短，就像是一个大波浪一样，配上她的仿佛套圈一样的毛茸茸的鞋子，结合起来就感觉她的裙子上多出来的那一边有种多余的感觉。但是估计这条裙子只能站着吧，如果坐下来的话估计会不可避免的走光吧。不过这条裙子真的可以凸显出她鞋好身材，但是也真的只有她能够穿得出来，腿稍微有点肉的都不敢轻易的尝试。而李一桐不仅仅只有这一条裙子和别人不一样，更是大胆的把牛仔裤剪成裙子的样式穿在了身上。她把牛仔裤剪成开叉，裙还拖地，踩到自己就尴尬了。尽管高跟的鞋子已经十分的亮眼，而且金色的绑带